这都不允许。啊，所以说这个我们第一次前天，实际上不是说为了给杨洪居士助念，就是为了展示。当时去了几个省啊，大概有6、7个省的居士，正好有这个机会展示了一下，确确实实效果不错啊，效果不错。那么现在呢，说老实话，就是把这个理念贯传给大家，大家要听懂。那么像现在这种讲法，如果说这个41章节你能听懂，你绝对不会给我打电话，你不会问，听明白了，你真的发心去做。助念团你能够不用求，你看了这个41章节，你会助念没问题。因为什么呢？我告诉大家，我学助念在南通，没有人给我讲这么详细。当时我见到老师的时候，我给您介绍过，我见到老师就给我介绍他发心，给我说到他自己辞职，为了众生的利益他自己辞职，舍弃了自己的利益，为助念事业做贡献。他就说众生的法身慧命高于我的一切，这一句话打动了我，就把这一句话永远记在心里。我回来了，回来以后呢，我学会一个什么东西呢？我学会了一个发心，助念什么？怎么样入现场？怎么样摆佛像？怎么样写牌位？怎么样的开示？等等过程，老师没给我讲，我也没有问。那么当时呢，就听老师这样讲了几个小故事，全部是发心。那么我就学会了一个发心，发什么心呢？大慈大悲的心，圆满的菩提心。一切众生，他是我爸爸妈妈，我应该孝顺，我应该去做。那么一切众生成佛这件大事，真的在这个世上没有比这件事再大了。我们还有什么可以不舍弃的呢？那么工作可以不要，我们的生命可以不要，啊，我的家产、我的儿女、我的一切都可以不要，只要能为众生服务。你真的能够发心了以后，你知道你现在是谁啊？你真的能发起了大心，我跟你说实话，你就是阿弥陀佛，你就是观世音菩萨，佛的化身呐。那么你还用学方法吗？你学这个方法是世间法，就是我给你讲的再详细，我给你讲上3天3夜助念的方法。我在心得报告里面告诉大家，很多人说我们想上河南参学，想参加你们的助念，我说你们不要去，你们那样学的是世间法。你即使是去学上，跟我助念100例，参加100次助念，你拐回来不会，你相信不相信？为什么呢？你没学真东西，你学的是假的，你学的是表象。很多人就是拿着录像机，拿着笔记本在那记呀，在那拍呀，拍回来这个程序怎么搞，回去照着做，比着葫芦去画瓢。学的是外向内在深含的东西，他看不到。你知道，你去做装的再像，做的再像，没有作用。为什么呢？你内心的东西没发出来，内心的东西没发出来，和阿弥陀佛和西方极乐世界不能感应。你做的是世间法，我们做的世间法，法无定法。告诉你说，助念没有程序，没有一定的规格。那么我们助念当中遇到问题，到现在遇到问题怎么办呢？还经常遇到问题，我们就一个原则发心，心发出来了，阿弥陀佛感应到叫加持，常常阿弥陀佛加持教你知道吧？用人教不行啊，要跟佛学。所以说我们助念这么多例子给你讲了，大家一听啊，41小时欢喜不得了，看了一遍又一遍，看不懂。我们那么多方法通通是阿弥陀佛教的，没有跟人学，跟人学就学了一个发心，在南通回来了。那么现在我给你讲这么详细，还学不会，听了1遍2遍没学会。我在南通学了半年，一共学了不超过
整个老师给我讲，从前到后，我在南通待了一个下午，一个上午，下午离开了。那么一个上午，一个下午啊，整个正规的在一起谈这个助念的事情，老师教我的时候呢，不会超过3个小时。真的听明白了，认真去修学认真去修学，把自己身上的毛病习气统统改掉了。改定以后呢，你身心清净了，你对世间的一切统统放下了你得到功夫成变，一心不乱，到那时候自在往生啊。就像刚才我们讲的老菩萨，开悟的老菩萨怎么样呢？他能放下外缘，和世上的人没有纷争，给他老婆也没有纷争。你要盖念佛堂，好，你盖去，把家产全部给你。你干好没人来，没人来也欢喜，每天在那踏踏实实护持，默默无闻的就干活，做义工。那么他能预知时至，而且预知时至呢，他也不像别人。我们很多人爱名，怎么样呢？我们念佛堂的堂主领众，见着自己修行功夫到了。预知时至了，赶快通知弟子，赶快通知居士。我下个星期要往生啊！好了，所有弟子，所有佛门弟子来了居士来了。送你往生，大家都在那儿说，你往生了，我们念佛堂怎么办呢？没人领了，大家都说这个把你心就拉住了，走不掉。这个老菩萨走了，你看自己预知时至，把衣服定了，不对任何人讲，自自在在走，多好。我跟你说，每个人都要有信心，如理如法的去修学。现在不晚，每个人都能自在往生。如果不如理如法修学，你再不要说跑开封，你在阿弥陀佛身边你也走不了。因为什么呢？大家要知道，西方极乐世界，佛在经上讲，诸上善人俱会去处西方极乐世界绝对不是寿终站，不是说什么人都要。我们自己的心不善，行为不善，口不善，你到西方极乐世界干什么去？大家要懂，要知道，求谁都没有用，求谁呢？求自己心外无福你自己本来就是佛，把你多生多劫来的习气毛病，把你的灰尘统统擦掉，把习气毛病改掉，恢复自信，自然成佛。老法师告诉我们说心净佛土净，处处皆净土。那么你说的西安，我们这儿的助念团不行，没有你们助念团的功力高。我自己修行不行，我要找你给我助念。你说说，我听了以后，我感觉，那么大家都说欢喜，这个欢喜是假欢喜。那么这个41章里，如果大家真的听不懂，你说我在全国各地再跑一圈，我再讲，再费上1年2年的时间，